戴锦耀啊，戴锦耀也是受害人之一。这啥呀？我们这一个吐槽的项目就是东方巨龙。每当夜深的时候，我们总会有轰隆轰隆轰隆的声音。这个应该是百鸟齐鸣，百花齐放，各种呼噜声此起彼伏。我的上铺兄弟叫朱维之同学，那个呼噜声都是这样。好像啊！5、6点钟，于可他像被别人用绳索卡住了喉咙一样。这种声音。然后是我们李新一，然后他是这样的说梦话。这个我要说两句。有的时候不打呼噜的时候，你都睡不着觉了。我不在那个氛围和那个频率里面，我根本就没法让我有一个安全感，让我入睡。然后每次一看见那个声音不在的时候，就发现姚晨还没回来，所以每次我得等他回来以后我才能睡。所以有的时候我经常问我说：“昨天晚上又没回来呀？”他说：“哥，又练得比较晚。”我说：“你下回早点回来，你回来晚我还得等你。”我真的有一点点神经衰弱，因为我是那种超级敏感的那种人。岳哥在眼罩，他要这么罩着，听着他穿着睡衣，然后有人吵他的时候，他就把眼罩打开。特别万宇航他的床旁边不是有个窗嘛？那个窗是可以打开一点的，他趴在那个窗边，外面的花儿都开了，没事啊，往外窗外面有人走过去，救命啊！接下来是我们最后一轮的视频爆料。